向量合成为什么讲向量的一个加减？假设我今天给你一个这个向量叫做 A 向量，然后再给你一个这个向量叫做 B 向量。啊，我们今天讲怎么去做向量的合成，怎么做向量的一个加减哈。简单一个讲法就是说，哦，这个是 A 向量的起点，这个是 A 向量的终点，那这个是 B 向量的起点，这是 B 向量的终点。那第一个合成一个做法是，当我把两个向量的起点放在同一个位置的时候，我要把它们的合成的向量画出来的时候，我会从 A 向量的顶点那个终点位置呢画一条水平线跟 B 向量平行出去。再来，我要从 B 向量的终点呢画一条水平线跟 A 向量平行画出去。这两个向量呢平行线会交于同一个点。那这时候呢，我把 A、B 它们起点位置呢跟最后交点拉出一条斜线出来的时候，那这个向量呢，我们叫做 A 向量跟 B 向量的合成。好，这个叫平行四边形的一个向量的一个加法。那在这平行四边形里面，你会发现这个 B 向量跟这个向量是怎样一样的？那这个 A 向量跟这个向量是怎样一样的？所以，当我从 B 向量，然后再把这一段的话，我们可以讲它是 A 向量。所以其实你会发现，我也可以不要画平行四边形，我只要把我的这是 B 向量，我现在只要把我的 A 向量平移到这个位置来，这叫 A 向量。那这时候我的起点、终点把它连接起来，那这个位置就叫 A 向量加上 B 向量。那这个加法叫做三角形的加法。那这两种怎么去区分，或者是你真的要运算的时候，你怎么去做？平行四边形的一个向量合成的话，我们会把这两个向量的起点放在同一个位置。可是如果用三角形加法的话，这两个向量的起点跟终点要怎样连在一起？我如果 B 跟 A 要加起来的话，我就把 B 的终点坐标，B 的终点的位置跟 A 的起点位置连在一起，起点、终点、起点、终点合成起来。这有点像说，假设各位今天从家里面来到学校上课。假设你可能住在台中好了，你把台中当做起点，那你可能坐车或者是其他交通工具来，我们讲两个地点就好了。可能你会先到草屯，那再从草屯到南投来。所以如果以平面来讲的话，你可能先从台中到草屯是一个 A 的向量，草屯到南投是一个 B 的向量，把这两个向量起来加起来，是不是起点就是台中，我的终点就是哪里？南投。那我中间经过点是哪一个？草屯，所以台中到草屯是一个向量，草屯在南投是一个向量，把这两个向量加起来就等同从台中到哪里的向量？南投的向量。所以这个概念来想的话，那你可以去思考一下，我的起点跟终点只要能够连接起来的话，最后的终点坐标跟一开始的起点坐标连接起来，这是形成一个新的一个向量。所以我刚刚讲，我知道经过草屯嘛，那我可不可以经过其他的点的位置？比如说从台中市到大理，大理到雾峰，雾峰到草屯，草屯到中心新村，然后从中心新村到南投。这样来讲有几个向量？台中到大理一个向量，大理到雾峰一个向量，雾峰到草屯一个向量，草屯到中心一个向量，中心到南投又一个向量，所以总共几个向量？5个向量。那把这5个的向量加起来的时候，实际上就是起点是台中，终点是哪里？南投，所以没有其他的限制了。这个就是所谓的向量的合成。所以请各位呢看一下讲义的部分哈。我们刚刚的练习题里面，例题的练习题里面，我们这个图形来做说明哈。好。他给的坐标哈 ，A、B、C 属4个点，然后呢 ，E、F、G、H。好，这是一个长方形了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向量的位置。我今天如果要写 A 点到 G 点的向量，我可以怎么写 ？A 点到 G 点。
我只能用边来写。假设我只能用边来写 ，A 到 G，A1 加 这个就是写过去的。我刚讲，如果只用边来写的话 ，A1 加上有人加 EF， 再加上哪里 FG。但是我除了从 A 到 E 之外，我 E 不一定要从 EF 吧？我可以从哪里 ？EH， 我可以从 EH 来。那再来是谁 ？HG。当然我不一定要从 E 开始，我可以从哪里开始 ？AB、BF， 再来哪里 ？FG。所以这就是向量的合成。所以其实我们虽然如果只有2个向量的话，我们就用三角形的加法或者是平行四边形的加法。可是如果是这样一个立体的图形的话，我的一个向量的合成需不需要真正去画那个所谓的三角形的加法，或者是那个平行四边形的加法？不用，你把它简化之后，就是说一般黑板上那种立体的一个图形的加法的话，我们会用所谓的三角形的一个向量合成，就是把起点跟终点位置这样取在同一个点位置。好，因此你可以列出非常多的。那当然。你在写的过程里面，你会发现从 A1 开始或者 AD 开始，甚至我可以从 A2 开始。那刚才同学说，我可以直接连 AG， 那就 A1 加上 EG 就好。当然，我们往后再讲到向量的时候呢，它就可以提到了。啊，如果说它也赋予给你 EG 向量的话，那 EG 向量，跟着呢，EG 没有错。如果这个 EG 向量是可以被产生的话，你会发现。它是等于 EF 加上谁 ？EF 加上 F 谁 ？EG 会等于 EF 加上谁 ？FG。好，等于 EF 起点到终点到这里，那这个 FG 的起点是 F， 那 EF 的终点是 F， 所以它们的起点终点在同一个位置就可以拿出来。那既然这个向量它又是一个三角形的下法，所以其实我们在做向量合成的时候是有很多不同的一个。三角形的一个向量合成呢，去把它累积起来的，这样了解意思吧？好，那这个部分各位看一下哈，在各位的讲义的第一个重点的地方要提到，那是讲到加法。那想，那有没有减法？有哈，你先看一下加法的部分，看有什么减法点。